近日，杨佑宁在社交平台晒出女儿肉嘟嘟的小脸照，配文 What's up girl， 官宣老婆生女喜讯，同时透露女儿的英文名为安娜。工作室也转发祝福，恭喜杨少爷一夜暴富，喜得千金。据悉，2020年6月15日，杨佑宁宣布未婚妻怀孕。9月9日，杨佑宁宣布结婚。如今的一家三口超幸福呀！